在中国传统节日端午节前夕，洛杉矶市长候选人 Rick Russo、 洛杉矶中华总商会及其他爱心人士在洛杉矶唐人街国泰老人大厦举行了一场端午关爱慰问活动。为了能够在端午节前夕把社会关爱和节日问候送给洛杉矶唐人街的老人群体，让他们过上一个温馨、舒心、快乐的节日，洛杉矶市长候选人 Rick Russo 到访国泰老人大厦，为老人们送上了粽子与端午节的祝福。与此同时， Rick Russo 也表示，通过这次的活动，让他更加直接地了解到了国泰老人大厦现存问题的严重性，并承诺未来当选了洛杉矶市长，一定会振兴中国城的商业繁荣，改善中国城的治安问题，让老人群体有一个安全且舒适的生活环境。Happy Dragon Boat Festival! I know it's a big day tomorrow, so enjoy it, celebrate, and this is what's great about Los Angeles. So many beautiful cultures, so many beautiful backgrounds.And we need to celebrate those. So have a great celebration at the festival tomorrow. Thank you very much. 洛杉矶中华总商会会长庄佩元也在当天表示，洛杉矶市长的选举不是选择一位会说话的政治家，而是一个真正能够为群体着想、为社区服务的人。这和种族肤色无关。大家也知道现在那个homeless 的问题、游民的问题到处都是，还有警察拉了人也不能告他，这个也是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希望能够他做了市长以后，将所有一切都能够改变，希望我们每一个老人家今天的都能够改善好的生活，真真正正公平对待他们。参与当天活动的国泰大厦的老人们，除了获得绿茶茶叶和粽子作为端午节的慰问礼物，同时现场还有医生为老人们提供免费的新冠测试。凤凰卫视宋城洛杉矶报道。